赶紧让开，让人家飞啊！让人家飞什么啊？军长答对。飞我的雷啊！飞我的雷干嘛？我为什么要让他飞我的雷？他总共还有几个工兵啊？你再让他飞雷，他骑多少没人啊 ？Good， 好的啊，下的不错的。这他很纠结，这我们要杀没办法啊，大概率是答对的。是你要出来吗？是你要出来，这边地雷才会出来，那边地雷出来了。小张吗？找到了。不是吧？你再来找我？好吧，小伙子们啊，你们很牛逼啊，你们很牛逼啊！这叫啥了？两头蛮牛啊，两头蛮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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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这个打掉了啊，把这个地雷撸起来。不把这个地雷撸起来的话，人家再要这个节约工兵，他家不来动你。兄弟别怕，兄弟别怕啊！你有坚强的后盾，来吧啊！等我试试啊！牛逼哄哄的人，滚！就是没兵啊。怎么会没兵呢？那里一颗地雷是他飞的，他应该还有一颗兵呢。他什么地方用过兵啊？他们应该还有一颗兵呢。哦，不会的，我这里一颗地雷谁飞的？我这里一个地雷谁飞的？我这里一个地雷这个人飞的，这个人这个工兵飞我们地雷啊，最多2个兵啊。怎么会最多2个兵呢？还有一个兵飞哪里去啊？这是有点难，叫他小气不定。队友这里还有货了，还有一个38，大概率还有一个38队友这里啊。哦，不会的，他这里打掉一个气的啊，可能38已经打掉了。2个人都飞了2个兵啊，是吗？
这真野蛮啊！好吧啊，你这么野蛮。永远不会输啊，他可以往副线进来的。怎么叫永远不会输呢？是不是？怎么叫永远不会输呢？掌过来，就是他肯定要逃那口的，这个炸弹被抹掉了。他舍不得摸，难道是个工兵啊？就是炸弹抹掉了。这里还有个38。要不要干脆点把它干掉？干掉我们就赢了。玩他们一下啊，好不好？玩他们一下。我勒个去！哎呀！翻车啊！求和啊！求什么和嘛？求和！这不是来了吗？这不是来了吗？来杀我！你不是很野蛮吗？闯祸了，闯祸是不会的，这怎么会闯祸嘛？他又没炸弹了，这个人啥也没了，这个人啥也没了。这还有个工兵吗？这个绝对小气啊！你搞得好像你还有炸弹一样。这不真有炸弹了？这就难受嘞！这不才真有炸弹？我勒个去啊！这玩大了，就玩翻船了！哈哈哈哈哈！啊，兄弟们，这要玩翻船了！这一颗铝矿。翻不了啊！按照道理翻不了，这是一个小气啊！按照道理是翻不了船啊！把这个机炸拉掉。按道理是翻不了船啊！反正这个炸弹明的啊！死定发，死定的话你走上去没用了，你不敢吃它，你这里一吃的话，它这个炸弹顶上来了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
出品啊？这个自己出品啊？自己出品不是说不行，也可以啊。浪费时间啊！我在墨迹什么？我就喜欢墨迹，你管得着吗？你管不管得着？对，前面应该出兵了，出兵就破炸了啊！挖雷啊，不用挖雷。兄弟，你够狠！你够狠！还有军长说：“哦吼，那真差点翻船。”哦吼，这边吃，我们差点翻船。这是如果我们3把打死的话，这不直接输的。这我有点狠了哦，这个炸弹炸对家，直接炸对家这个师长，狠的这个家伙啊！旅长直接和我们打对，真狠啊！3期挖的多好，对啊，3期挖的多好，撅你个鬼差不多。3期挖掉我怎么也赢了，是不是啊？哎，和他玩一下，玩个锤子，挖掉我怎么都赢了，还想跟他玩一下。幸好他就一颗吃。谁知道蓝色还有39？对啊，谁知道他还有39？